医生，我的右手有独立的意识，但完全不受我的控制。情况呢，就是这么个情况，您信吗？我信，我肯定信，我完全相信。咱这样，你先把刀放下，咱坐下来好好聊。你看你还是不信。我是真的信了，不就是屁股有点坐麻了？你看要不……你信的话，你别问我呀，你问他呀。行吧，哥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他说他考虑考虑。现在呢？这是拒绝了？不是，他的意思是等啥呢？赶紧过去。好嘞。您是怎么变成这样的？这事说来话长，那就长话短说。短了说不明白，那就往多了说。多说无益，那就不说。您想怎么说就怎么说。记得那是3个月前的一个晚上，那天我睡得特别早，大概10点钟。10点。随后我做了一个梦，做梦醒了我就变成这样了。醒。我怎么看相呢？我是这个。小李同志，要不你去隔壁医院看看去吧。你放心啊，你威胁我的这些事呢，我是绝对不会往外说的。哎呀，毕竟我是个瞎子，你放过我好吗 ？No problem。哎，你刚才说隔壁是什么医院？精神病院。我不是精神病。要不是你给他开点吧。不行吧，得开点。等一下，这个是什么玩意儿？治疗精神病的。我不是精神病。